知是试了第几天，只依稀记得昨日清晨的阳光有些浑浊，老实说也不太清楚那是哪。梦里的世界是灰色一片，伸手不见五指，在那里大家身上铺满烂泥，有些人开始恐慌，渐渐的变得小心翼翼，仿佛易碎品般贴着，也不像记忆中那样遵循生活的轨迹。他们避开了彼此，独自相处，独自生活。天空依然如此浑浊。